呢？我的意思是，你要是留宿的话，我就把客房给你整理出来。不用，我留，但不宿。时差还没倒过来呢，一会儿我在客厅里工作，陪着你。这样应该不会做噩梦了吧？一会儿我下楼拿，你先收拾，早点休息。嗯。去吧。晚安，晚安。男朋友。男朋友。男朋友。我那晚安是不是说早了？睡前真的不再做点什么了吗？许怀颂今晚在我家。你俩终于撕下伪装，准备坦诚相见了。我现在在卧室的床上躺着。特乐啊，是辗转反侧。紧张的哦。他现在在客厅，做准备工作啊。是忙于工作。两情相悦，还孤男寡女，还共处一室，还忙于工作，他该不会什么呀？是不行吧？怎么突然就回国了？有急事吗？回来当男朋友，算急事儿吗？正式的那种吗？不然呢？没有试用期。又不是应聘，有什么试用期啊？哦，好吧，那你现在是在他家工作。你这个男朋友不但正式，还正得发邪呀！太正了吗？太正了，实在是太正了，可以说是正得发邪了。给他颁奖吧。那他这么正，只能我歪一下了。任玉，怎么啦？这么晚了，怎么还在刷视频啊？我有点睡不着，我有点无聊。那我进来了。嗯。我想着让你能早点休息。我一个人在客厅无聊，你怎么还无聊上了？你有点无聊啊？嗯。
那要不我陪你聊聊天？我说我陪你聊聊天，你笑什么？有吗？我在笑吗？你笑了，你笑什么呢？我在笑，我被我女朋友套路进房间的事情。不是你问的吗？我不想问，你烦死了，你出去吧。生气了？我没生气。好了好了啊，是我想来的，先出来嘛，别闷在被子里，睡不好这样啊。你干嘛？我300多条短信，那么多套路，都被你看到了，我也没说什么呀。那是一报还一报。谁让你当时那么美滋滋看我的小说，你还让我念。哦，我让你念什么了？没什么。哦，睡了。说清楚才是。那我郑重跟你说明啊，我小说里第23章那些内容，那纯粹就是为了戏剧效果而虚构的。我本人当年从来绝对没有做过那些。那些。不过写的还不错。真的吗？恋爱你谈过半次，吻戏写的倒是挺逼真啊。那当然了，我没吃过猪肉，还没见过猪跑呢。你干嘛？想喂你吃猪肉。窗台的花绽放开，思念也席卷而来，散不开，想与你的手紧握起来，漫步于人海，任由风轻轻拨动你裙摆，再过的情怀，只有你是无法被替代，一切你来，喜就别轻快。知道吗？他怎么一脸淡定的？寻梦已久的爱，也知道为你而存在，从细致变成爱，就现在，别再。看表情，你是看不出来的。你要听，它真的比烟花炸得还猛。